日本已经迈入第13年的音乐盛事夏日联合国集结了很多歌手团体演出，而今年首度举办台湾场，我们先带你欣赏前半段演出。担任开场嘉宾暖场，乐团飞杠主唱 Kenji 零三展现惊人嗓音。令人惊讶的是 ，Kenji 零三一开口就是一串流利中文。一个人，吴华姐姐，两个人，合力合力，这人克服。我的送镜头吗？虽然没有特别开口提起，但 Kenji 零三其实就是姓田来未，有一半台湾血统的老公，爸爸是日本人，妈妈是泰雅族原住民。这份亲切感为台湾首度的夏日联合国开场推向高潮。而放浪世代，还有 Wings、TRF、信田兰蔚等也会接力演唱。在韩流夹攻之下，夏日联合国的门票卖出90%，替日本流行乐打了一剂强心针。UDN TV 尹德玉、黄怡金台北报道。